Hello，大家好呀，欢迎来到小鱼儿 AI 技术学堂。那昨天呢，刚给大家分享完一期 AI 网红换脸啊，通过 Meet Journey 来生成一致性的脸部。那今天呢，小鱼儿又给大家带来一个非常非常好玩的 AI 工具，那就是 AI 写真啦，简直好玩的停不下来，你敢相信吗？简直不敢相信，这个是我各种风格的我。那真的是有了一个 AI 的存在呀，摄影师可能都需要下岗了。那之前呢，小鱼儿给大家出过一期哈优换脸，那么这个呢，不仅仅是换脸这么简单，那我们可以给它称之为 AI 生成的写真照片。那现在的 AI 呢，简直就是层出不穷啊。那可能你在现实生活中需要花一两个小时化妆、换衣服，还要等好几天的一个修片才能得到几张照片，我就花了30秒就能拿到一样精致的写真照片。那么看到这里，小伙伴们，你们是不是也非常着急呢？是不是想马上测试一下呢？那接下来呢，就跟着小鱼儿的步伐一起来试试这款好玩的工具吧。那这里呢，我也会把这个工具的链接呢放在下面描述栏，大家可以跟着我一起来实操。那么视频看到这里，你想了解更多的一个 AI 知识呢，记得订阅小鱼儿的频道。那今天呢，给大家带来的这款 AI 软件呢，它能生成各种各样风格的写真照片。那最后呢，小鱼儿再给大家讲讲这款软件，那它和 AI 换脸软件呢有什么不一样？那废话就不多说，直接开始。那这款 APP 的名字呢，它叫 HyperBloss AI。我们来 Google 直接搜索 HyperBloss AI，那么跳出来的第一个呢，就是我们要的这个 APP。那直接点进来，这个呢就是它的一个官网。那我们首先点击右边，在这里呢选择一种登录方式。那不管使用哪一款 APP 呢，我们首先第一步要做的那就是一个登录啊，这个登录呢是免费的，不需要钱的，我们只需要有一个账号就可以了。我们点这个按钮，在这里呢选择一种方式登录。那如果说你还没有一个谷歌账号的话，那就赶紧先去申请一个谷歌账号啊，或者有一个 Facebook 的账号也是可以的啊，或者用这个 Discord 登录也是可以的。那这里呢，我就选择一个谷歌邮箱登录。登录好之后呢，它就会直接带我们来到这个页面。这款 APP 呢，小鱼儿再说一点，它使用起来真的非常非常的简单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它这个上面呢，进来就写的3步就可以完成我们的一个 AI 写真。第一步选择款式，第2步上传图片，第3步就直接生成了我们一个写真照片。那首先一个呢，就是筛选一个风格，在这里呢，默认的风格就有很多种，大家可以看到在这上面这一排，这里呢看不到的后面呢，我们再点一下，它又跳出来了。这就是它的不同的风格，那我们也可以点这里啊，到这里面来选风格。现在呢有30来种风格供我们选择，那么模板加起来呢都超过200个了，可以看到这里面各种模板，那真的够你玩好久了。那这个呢只是暂时的，我相信它后面的模板肯定会越来越多的。在这里呢，我们先选这个 Professional。那这个呢是他们家呢最经典的一个功能。那这个功能呢，它就是可以帮你生成你的一个职业照。那可以看到啊，这个都是一个职业照、证件照。我们点击了这个风格之后呢，这下面呢它还有不同的模板，比如说有一个都市背景的，啊，还有一个白底的，有男生有女生，有穿西装的啊，也有穿这个职业装的。那么有一点值得注意的是呢，大家在选的时候呢，不用担心人种和发色的差异，比如说啊，我是中国人，那这是一个非洲人啊，他的皮肤是黝黑的，他的头发是黄色的，这些呢都不用担心。比如说，就像这个金色的美女，那你在想把你的照片放进去生成出来，它也是金色的吗？No No No，不会的哈。那最后的效果呢，还是会参考你的提供的一个图片。所以呢，大家只需要挑选自己喜欢的背景、服饰和动作就可以了。比如说，我们就拿这个金发美女来举例，来生成图片。我们点进来，那在这里呢，可以看到上传一张自己的参考图。在上传图片之前呢，我们先看一下一个上传指南，这是他给我们的一个建议。首先呢，我们需要一个正面肖像，啊，正面的
这个是最准确的一个上传图片的一个要求。变相镜头这种侧面的呢，这种就是错误的，它没有办法识别你的脸部。那这种人多人的呢，这种呢也是不行的。那这种离得太远了，小脸呢，这种也是不行的。还有这种呢，脸上有遮挡物，看到没有，戴着墨镜啊，这样也是不行的。还有这种呢，不自然的表情可以看到，这种呢也是不可以的。那还有这种裸露的这种照片呢，也是不可以的。那结合刚才所说的这些呢，我们选择一张合适的照片上传，点击这个按钮，点击打开，它正在上传之中。在这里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纵横比啊，你想让这个图片的一个比例是多少？比如说我想要一个9:16的，那就选这个，点击这里一个按钮，开始生成。在这里呢，小鱼儿测试过哈，只需要等待30秒，那这张图片它就生成好了。大家可以先喝口茶，可以看到啊，还不到30秒，那一个证件照，非常的专业。那可以看到它头发的颜色呢，还是我自己的一个颜色啊，不是金发美女。那在这里呢，再说明一点，很多新手朋友担心，那我这个电脑配置比较低，那这个 AI 软件我能不能用呢？当然可以啦。那这个 AI 呢，任何电脑它都能使用，它不需要你有什么高配置啊，所以说大家不用担心你的电脑带不动啊，你直接在线去，那么你直接在线使用就可以了。那它除了一个证件照的话，那还有很多其他的风格。那比如说我们点这里可以看到这里面的不同风格。那这里呢还有一个半身照的啊，一个皇家公主啊，非常各种公主啊，大家可以尝试一下。那这里呢还有一种素描肖像啊，这里呢可以测试一下。比如说这个我们点一下，先上传图片，那比例还是9:16，点击生成，可以看到非常的快速。我的天哪，真的太惊人了，这感觉必须点赞了。那图片呢，你可以点击一个右键给它放大，放大之后呢，比如说这张我比较满意，那这里呢直接有一个下载按钮，我们直接点击下载就可以，那它直接就保存到你的电脑里面去了。那这里呢你还可以选择一个高清下载，那这个高清呢小鱼替大家测试过了，这个呢需要升级，那我们就点击一个普通的下载就可以了。有这方面你是专注拿来做什么的话，那你也可以选择一个订阅计划，太漂亮了。现在都不用美术生了吗？直接就用这个 AI 就可以了。那这里呢我们做好之后呢，我们要返回主页了，我们点这个按钮直接返回主页，接着再来给大家测试一下。那可以看到这个是日本的一个服饰啊，当然也有中国的一个旗袍美女啊，这个是日本的一个服饰。说实话小鱼儿没有穿过旗袍，那我就试一试自己穿旗袍是什么样子。那我点这个旗袍优雅，同样还是上传图片，9:16，那开始。天哪，小鱼儿张大了嘴巴，真的好漂亮啊，每一张都非常的不错。没想到啊，不用去照相馆哈，也能有这么漂亮的照片，不用去拍摄什么艺术照之类的了，必须保存啊，每一张都要保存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再找一个风格看一下，你可以点击这上面来选风格。那我们来生成一下电影里面的人物试一试，那就点击上传一张图片，点击生成。那我们来看一下生成出来的一个效果，不知道用什么语言来形容了哈。接下来给大家来个大招，那么每个女神呢都梦寐以求自己穿婚纱的样子，那这里呢我们就来测试一下你穿婚纱是什么样子啊。这里有一个室外的，那这里还有一个室内的，我们都测试一下。我们直接点击这个上传图片，点击生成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一个室外的效果，完美啊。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室内的一个效果，这是在教堂，非常的优雅漂亮。朋友们赶紧去试试吧，我强烈建议你们去试一试这个 AI 软件。那这里呢小鱼儿由于好奇，想知道自己女扮男装是一个什么样子，当然我是选择了一个男生。那这里呢我选择了一个穿着西装的男生啊，想生成自己是男生是什么样子的结果，希望你们也不要被吓到。那可以看到我选的模型是这个模型，但它给我生成出来的是这样子的，而且还保留着长发，看来女生想要生成男生，这个大家不要去啊，这个坑我替你们踩过了，简直没法接受。那这里呢可能很多男生
正在看我的视频，也想测试一下自己的一个 AI 写真，那么这里呢小鱼儿就带大家来试一下，选择一个风格，这个海边的这个风格可以啊，上传一张图片啊，我选了一个亚洲男孩小男生，我们同样9:16来试一下。那么这里如果说你是男生的话，还是建议你选男生的模型哈，避免出现尴尬的情况，效果还是不错哟，一个帅小伙穿着西装革领的。那么视频看到这里呢，很多人可能想，那么这个呢不就是 AI 换脸软件吗？ No， 当然不一样哈。那大家知道 AI 换脸，用过的朋友都知道，那么它是基于一张固定的图片呢，把原来图片中的脸呢替换成你的人脸，相当于呢它只是给你换了个脸，它只是把原来图片中的人脸呢替换成你提供的人脸。而且这种情况下来还会存在一个版权问题啊，你使用别人的图片，那这个风险呢比较大，但这个它就不一样。这款软件呢生成的结果呢，除了人脸以外呢，它整体的效果呢都非常的自然。那它会有一些变化，可以看到你提供一张照片，它能给你生成出来四张的背景不同，动作不同，连衣服都不同，发型都不一样。那么就像一个真正的写真一样，这个软件呢它其实是训练了一个特定场景的模型，比如说人物的一个特写，背景的一个模糊，那这些特点呢它都有，而且每次呢它会根据你的脸型来生成一个结果，每次出来的结果呢它都是不一样的，而且动作呢都是各不相同的。那么这样是不是非常的方便呢？省得你还要一张一张的去找图片，也不用担心一个版权问题。那小鱼儿呢也测试过几款类似的这样的产品，类似的这样的软件啊，总的来说呢我觉得这个 APP 真的不错。那可以看到一个人脸的匹配度啊非常的高，几乎就是一模一样，表情和动作呢都能完美的匹配，人脸的一个适配度啊也很高。这个 APP 呢它还有一个缺点哈，就是它的半身照很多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都是属于半身照，它的全身照很少。那相信呢后面呢它也会有所改进，可以用它来代替一些简单的写真作品呢还是可以的。现在呢真的有人已经发现了这个商机，那我们可以看到小红书上面的这个账号和这个账号，那么就是一个 AI 定制职业照、艺术照、证件照，那这些呢都是 AI 写真馆 AI 做出来的。那还有这个账号啊，也是一个 AI 写真馆，万万没想到啊，花几大千的啊，真的这个几分钟就能给你搞定了。那么 AI 呢它始终是 AI， 肯定有的地方呢出图的时候呢还是需要微调一下的。总的来说呢，这个 HyperBob AI 呢它还是非常不错的，而且现在呢还是限时免费的。那么大家可以看到小鱼儿做的这些呢都是免费的，它跟普通的换脸软件不一样啊，上传一张图片呢它就能给你生成四张图片，那么如果不满意呢，这里点击这个按钮呢还可以重新生成，而且这个速度还是很快，有200多个模板和不同的场景呢可以让我们去玩。那大家赶紧用 HyperBob AI 去生成你的第一张 AI 写真图片吧。那用完之后呢，可以告诉小鱼儿你最喜欢哪一个风格。如果你是刚入门的一个新手朋友们，那如果说想学习更多的一些 AI 做视频 AI 知识的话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。希望2024年呢，大家都能用 AI 来做副业，用 AI 来变现。那本期呢小鱼儿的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